巴陵夜别王八员外，唐·贾至。柳絮飞时别洛阳，梅花发后到三湘。世情已逐浮云散，离恨空随江水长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在一个柳絮纷飞的时节，我告别了故乡洛阳，经过千里跋涉，在梅花开放的寒冬到了三湘。人世间的悲欢离合、盛衰荣辱，如同浮云一样，都是过眼云烟。可是依依离情却像那悠长的江水一样绵绵不绝。再读一遍，巴陵夜别王八员外，柳絮飞时别洛阳，梅花发后到三湘。世情已逐浮云散，离恨空随江水长。